好，我们来看这个命题啊。他说现在有一个曲面的在 P 点这附近我们给它参数化。那同时有两组参数了，然后这两组参数之间它的变换它的九颗点，如果呢是大于0的话，这个九颗点它如果是大于0的话，那么呢，它大于0，它的意思就是说它的手性没有变，也就是说这个坐标如果是用右手的话，这个坐标也是用右手的，这个时候的话九颗点呢它就会大于0。那如果这两个呢，它的手性一样的话，那么它在呢这里取到的什么取到的那个两个对应的两个那个就是切向量一个什么呢？一个是西格玛 u， 一个呢是西格玛 u v 啊那么西格玛 u 跟西格玛 v 构成的那个法向量，它的方向就是这个方向，它构成了法向量的方向与什么呢？与这个参数在这里呢形成了那个两个切向量一个多少？一个是西格玛 theta 这是阿尔法，一个什么呢？一个是那个西格玛theta 的贝塔，那形成了法向量。这两个法向量呢，它是一致的，方向是一样的，或者是说这两个呢单位呢标准单位法向量是一样的，也就是说西格玛 u cos 呢西格玛 v 除以西格玛 u cos 西格玛 v， 这两个呢单位标准法向量是一样的，就它方向呢没有改变就是阿尔法 theta cos 呢西格玛贝塔 theta 西格玛阿尔法 theta cos 西格玛贝塔 theta。好，那我们来证明呢这个命题，也就是说，它如果大于0的话，这两个方向就会一样的。我就从这里映射到这里的话，手性没有变，没有从右手变成左手。如果从右手变成左手的话，这个就会小于0的。如果从右手变成右手的话，这个也是大于0的。手性没有变的话，那么它们在这里呢，构成的呢那个什么呢？那个法向量的方向呢就会一样，不会相反。好，我们现在来证明的这个命题。好，首先这个西格玛 u 就是我这个呢映射直接从这里呢映射到这里来，会等于多少呢？我从这里先映射到这里，就经过 phi 再从呢这里映射到这里，西格玛 theta，这是 u v 所以这个也等于多少呢？西格玛 theta 阿尔法 u v 贝塔u v 好，那我现在在这里取什么呢？取那个切向量，西格玛 u， 沿着 u 方向取切向量，这等于多少呢？这是等于那个西格玛 theta 阿尔法 u 加西格玛 theta 贝塔贝塔 u， 西格玛 v 等于呢西格玛 theta 阿尔法 v 加西格玛 theta 贝塔 v， 然后给它取外积，以后西格玛 u cos 呢西格玛 v 等于多少？就等于两项乘两项应该4项，其中有2项等于0，因为这两个方向呢平行所以呢取外积等于0，这两个方向呢平行，取外积等于0，所以变成呢是这个加这个这个方向跟这个方向刚好相反，因为是阿尔法贝塔 cos 嘛，这是贝塔阿尔法嘛，所以两个方向相反，所以你这一项加这一项的话加个负号，所以就变成什么？变成是那个阿尔法 u 呢贝塔 v
哦是西格玛阿尔法西格玛贝塔，哦西格玛的阿尔法调塔 cos 的西格玛调塔贝塔，啊另外这项是贝塔 u 乘以贝塔 v， 它是减，哦因为这是贝塔 cos 阿尔法变成负的阿尔法西格玛阿尔法 cos 西格玛贝塔，哦这是就是阿尔法 v 贝塔 u 了，啊这刚好就是那个行列式，阿尔法 u 哈，贝塔 v， 它是阿尔法 v， 贝塔 u， 哦啊西格玛调塔阿尔法 cos 的西格玛贝塔，哦啊这个呢就是什么？从这里映射到那里的 Jacobian， 哦这个就是 determine 哈 z y 西格玛阿尔法 cos 西格玛贝塔。